夜雨熙约你吃饭啊？啊？吃饭，分明是吸我的血。这不重要，重要的是现在有一个年轻帅气的小鲜肉约你。我爸我妈都没有这样使唤过我干活，那叶雨熙都不知道哪惹到他了，分明就是故意在整我。要不是为了爱哲酒店，我就和叶雨熙那家伙翻脸了。就是，我也觉得那叶雨熙像在整你。哦对了，你看他刚还发了嘲讽你的微博呢，居然没有给我 P 图。重点在这儿啊，还说我是保洁阿姨。啊，这评论别看了，心塞。哎，你看，哦，评论都在夸我们酒店。西西子住的酒店景色很好的样子。想和哥哥打卡同一家酒店。据前方站姐回报，这是爱哲酒店有组队去的吗？什么东西啊？我突然想到一个可以反击叶雨熙又可以提高业绩让傅泽一闭嘴的办法。什么什么？爱哲酒店每个房间都标注着叶雨熙同款，多亏了你搞事啊，现在爱哲酒店的房间供不应求啊。你还别说，哎，景之下真的是一个商业鬼才啊。叶雨熙，你真傻还是假傻？你这是免费给爱哲打广告，自降商业价值，你知不知道？我困了。行，你好好休息啊。嗯，我明天过来接你。拜拜。哥哥，怎么了？叶雨熙，你别胡闹了行吗？你以为你跑到爱哲去刁难之下就能让我结不成婚是吗？你是我弟，你得支持我。我错了哥，你放心吧，我一会儿就回去。喂，景之下，你把我住过的房间打造成了爱哲的招牌，赚得盆满钵满，你不应该感恩戴德请我吃一顿大餐吗？行，我感恩戴德的请您吃个饭，行了吧？叶雨熙约你吃饭啊？啊？这哪是约我吃饭，分明是吸我的血。这不重要，重要的是现在有一个年轻帅气的小鲜肉约你啊。那也是个年轻帅气的小鲜肉吸我的血。吃个饭而已，能花多少钱？姐，你的第二春要来了，哎，赶紧忘了那个负心汉，打扮打扮去约会吧。啊，约你个大头鬼，你又不是不知道叶雨熙之前是怎么整我的。我要告诉你啊，缘分是什么？缘分啊，就是冤家路窄啦。哎呀，懒得理你，我有事先走了。